反复咳嗽，喉咙有痰难入睡。一片叶子熬晚睡，再不复发，秒转。维吉尔的大大2017年11月23日17点54分。小宝宝咳嗽有痰真的是说不出的难受，痰一直积在喉咙上，不彻底排干净是很难完全好的，而且晚上睡觉也是特别难受。有的妈妈可能觉得管他什么事，上医院就对了。我只能用我的亲身经历告诉你，别丢的。刚开始你会觉得很好，多去几次你就知道了，好的一次比一次慢，还用了一大笔钱。宝宝反复生病，并没有减少受苦，关键是重在平时的调理。农村人治疗咳嗽的方法，几片叶子煮晚睡就能好，化痰止咳。老祖宗留下的东西，不得不说效果非常好。家里几代人都在用，家家户户都知道，简单实用还方便。已准备4片新鲜的枇杷叶，将叶子背后的绒毛刷干净，用剪刀剪碎。4装在锅里，加入水，把叶子刚好淹没最好，放冰糖。5然后慢火熬20分钟即可。方法简单有效，对于那种经常咳嗽和咳嗽久治不愈的宝宝都有很好的效果，大人老人都一样的用。虽然这个效果确实是好，不过现在这个时间，为了更多的妈妈们着想，可能有的地方没有枇杷叶子，再跟宝妈们说一个更加简单的材料，肯定是每个人家里都有的。已准备整头大蒜，包好切碎或拍碎或切片都行，便于出味。适量冰糖，2用最小号的小奶锅半锅水，自来水大火煮开之后小火熬，15年2月0分钟。3注意盖上盖，如果有时间，就1天3次的熬，一次1头大蒜。大蒜它要想吃就吃，不想吃倒掉也行。熟大蒜是入肺经的，没有辣味了。孩子咳嗽厉害时，早、中、晚1天共喝3次，第2天就见效，3天后就好了。孩子从2岁就开始用这个，到现在稍有咳嗽，自己就要涮水喝，效果好。一般的小问题我都是自己在家食疗，像拉肚子来碗焦米汤，不爱吃饭，睡觉不安稳，大部分时候是积食了，喝碗鸡内金汤就好了。现在5岁了，身体比班上和小区里面的同龄孩子都壮实不少，生病的次数都渐渐少了，全是我自己在家慢慢调理的。步骤：以我也是一个宝妈，有问题的宝妈们救我好了。我职业就是一个育儿的儿童师，不过我不像外面的那种，什么都不要你的，不图你啥，只是都知道带孩子的不容易，特别是妈妈自己一个人在家带小孩的。点这里找 T 的，我告诉你好方子。T 的咳嗽、拉肚肚、不吃饭、流鼻涕。